收摊啦，家人们！快点，快点！哎，我刚来，等一下，我车停稳啊，先。刚到摊位前就有这么多顾客在等我啊，没想顾客来的比我还准时，我得赶紧准备一下。现在赶紧给我们的灯给装上。看，一下就亮了。别小看我这个卖1元1串，我摆摊2、3个小时啊，可能比你3、4天的工资还多。今天呢，准备了满满的一车货，看看我卖完能挣多少钱。可以买串了，可以买串了，我们收拾好了。这个串还是热的，我们刚卤出来的每日现卤。丸子也是1块。对，丸子也是1块，我们这个都是1块钱一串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块钱，我算你10块钱吧，刚开张给你便宜一点。看今天出单第一单11块钱，给帅哥拿好。好嘞，我给你数一数，小朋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块钱，要不要看看呀？1元1串，都是1块钱一串，给小朋友拿好。感觉好吃，下一次可以再来啊！要不要尝一尝？1块钱一串，给这个可以随便选，随便挑，夹子在这里。叔你要啥我可以给你拿，我戴个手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块钱，这个小朋友拿好。对，买了就能吃，都是做好的，当天做当天卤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块叔，给拿好，扫这里就可以了叔。这个有夹子，可以随便挑，随便选。大哥要不要尝一尝串呀？都是1块钱一串，当天做当天卤的。这个，你这香肠1块钱一串也太。对。这个香肠还有最后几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13帅哥，看你自己兜一下吧，我手有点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块帅哥，给拿好，扫这里就可以了。你感觉好吃，可以下次再来，我们以后都会在这里摆摊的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看看吧，热卤串串1元1串，对，12，给。这个彩蛋嘛，这个好嘞，这个是西兰花，很好吃的，脆脆的。还有啥吗？要不要尝一尝，小妹妹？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块。好嘞，付这儿就可以了。好嘞，今天我也不知道多少笔的现金了，哈哈。好嘞，慢走。好吃吗，帅哥？非常不错的味道。好嘞，要不要选一点啊？给我们的串儿挺受小朋友的欢迎的。这个是新的菜品吗？之前没见过。对，这个是香菇，可以尝一尝，很好吃的。我们6点出的摊，看一下现在几点了？看，现在才7点26，1个半小时的时间，我的菜品就杀这么底儿了。看来我再来个10分钟，我就能收摊了。继续加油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13块钱，我这个就算你10块吧。啊，10块，那10块钱吧，反正最后了，下次你多来几趟。我上台了。感觉好吃，下次多来啊！最后一单给你，帅哥，好吃下次再来。收摊啦！不到2个小时的时间，满满的一车货就已经全部清空了。今天不到300块钱的成本，收入呢有个900多，你们可以算一算这个成本和利润。好了，收摊回家，拜拜。